欢迎回来，我是松茸怪，这里是松茸的世界。很高兴在这期节目中遇到你，能打开这期节目啊，说明你的内心至少有那么一点点的渴望来改变天天抱着手机的状态。觉知和好奇就是我们正念的种子。新技术和电子产品已经成为我们生活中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了，对它们产生依赖是再普遍不过的现象。技术本身没有对错，但比较可惜的是，当我们沉浸在手机中的时候，往往会与当下割裂，与身边的人和事隔绝开来，感官全部集中在屏幕上，被信息冲跑。在回过神的时候呀，时间已经流逝不复返。本期我就将和你一起运用觉知和打标签的正念冥想技能，帮助你逐渐地断开对手机的依赖。这就开始吧。假如此刻你是戴着耳机听的，请试着摘掉一边，并将音量适当的调低，让我的声音和环境里的声音都能传到你的耳朵里。这在后面的练习中会有作用。如果需要的话，你可以将音频暂停几秒钟，准备好了以后再回到练习中来。请进入舒适但能保持清醒的冥想姿态中。我们先来感知你的身体下方，从地面或椅子传递过来的有力支撑。真真切切地去体会每一个接触点。柔和地舒展你的脊柱，在放松自信的体态中，感受胸腔的打开。看看是否可以继续更加放松双肩，让它们下沉。做一次缓慢深长的呼吸。再来一次。最后一次。现在将注意力聚焦在呼吸上，关注每一次吸气，每一次呼气。自然的呼吸就好，你不需要做出任何改变，只是注意到呼吸中天然包含的细节。在接下去的练习以及今天的其他时刻，请记住，但凡你发现自己又冒出拿起手机的念头，就在心里轻轻地默念看手机的冲动。现在请跟我练习一遍，在心里和我一起默念看手机的冲动。很好，接下来我们将逐一调动感官，强化对于周遭环境的感知，以此来妥善处理这股看手机的冲动。我们先来感受环境中的声音，将注意力集中到你的听觉，开始觉察你的耳朵接收到什么样的声音。如果你正处在一个热闹的地方，这项体验将非常有趣。如果你正待在一个安静的地方，这个尝试也是可行的。
即便在最静谧的地方，我们仍能听见一些声音。也许你会听到微风拂过，也许你会听到电器的轻声响动。你听到了什么？你所听到的声音能够引发你什么样的感觉？如果你感到耳朵里的声音让你心烦、厌恶，相比起认定它们是噪音，请你试试看，能否将这些负面的评判搁置一旁，带着好奇心，重新去捕捉和感受它们。纯粹的聆听，继续发现周遭不一样的声音。记得随时可以用我们刚才的标签，看手机的冲动，或者念头。假如你走神到其他事情上，你也可以使用念头这个标签。接下来，我们将开启嗅觉。你能闻到什么气味？也许你附近有很强烈的香气，也可能你会感知到一些微弱的味道。周围有香水或香氛正在挥发吗？你是否有闻到衣服上留下的洗涤剂的气味？又或许你闻到了咖啡或者食物的味道。同样的，尽量不带评判的去体会气味，带着好奇去注意它们，研究它们，不着急给它们贴上任何定论。现在将注意力集中到口腔和味觉上。此刻你尝到什么样的味道？也许有一些从你最近一次用餐或喝的饮料中留下来的味道，仍萦绕在这里。现在将注意力集中在口腔和味觉上。此刻你尝到什么样的味道？
许有一些从你最近一次用的餐或喝的饮料中留下来的味道仍萦绕在这里。仅仅去觉察和感知，不做评判。最后，让我们将注意力转向视觉，轻柔地睁开你的双眼，保持目光的柔和、松弛。当你松松地注视着前方的区域时，你能察觉到什么？或许你注意到一些颜色，又或许你看到了几种不同的纹理。你的双眼最被什么吸引？如果你觉得舒适的话，现在可以再次闭上眼睛。我们来用几秒钟回顾一下，当你用心觉知周围环境，而非被电子产品带着分心时，你整个人的感觉有什么不同吗？请记住，对自己永远保有充分的善意和共情。做一次缓慢、深长的呼吸。感谢你抽出时间来关照自己，将正念引入生活习惯。当你觉得拿手机的冲动出现时，欢迎随时回到这个练习中来。我们再做一次深深的呼吸，最后一次。假如你仍然闭着眼睛，此刻可以慢慢睁开了。非常棒，我们完成了练习，下期再见，拜拜。